哦，这个是山葡萄野葡萄，山葡萄野葡萄根有这么粗啊！哦，这多少年了吧？10几年大概有了。这真的是山葡萄野葡萄的根吗？这是中药草药，不要乱吃，有人会生物碱或者是其他的副作用。注意安全。哦，你看那火烧是谁把它烧了变成这个样子了？那个道路变宽了，你看2车相会就比较容易了，车道变宽了。这本来就是这么宽的，还后来长起来，把它变成那个小小路。旁边那个台糖的土地，以前那个在甘蔗火车停在这边嘛，然后牛车载了甘蔗来这边集中，然后再往那底下有那个火车轨，往右边你看那个很多车子在跑，那个是中山高速公路，还大概过来是，然后再往南边到西宁糖厂制造这里。